啥时候播不户外呀、啊？我操，外面齁老冷的，然后又疫情，我出去播啥的呀？挺能提建议的。我给你一个肥皂。拉尔居然也带的是，咦，点盐 Q 死。拉尔居然也带的是不灭呀，拉尔。上墙 A Q 平 A。平 A 不灭，我炮车没了，肥皂 Q 闪茶眼儿，爱起飞憋冬，这拉尔给我 A 的，这拉尔谁搁那儿呢？哎，抽一下，给我定他，肥皂。原来是艾克啊！想法三马尾，无敌了，回家了。贴来个欢比的熔渣。我先讲个笑话给你们，我给你个肥皂，一 A Q 走了 W 你干啥呢？你有多少血你跟我说一下，你变大了，你说你能有多少血？那小炮虚区可以啊，俺们家这下路这波比玩的还是可以，玩的还不错。小兵 W A 接 Q， A 兵了，锤，别！你在干什么啊？你怎么回事啊？怎么这么不怕死？这拉尔！打个针眼，我知道你们在那儿，不要让我的锤子陷入疯狂。这怎么给我弹东西出来，我操了。没完了呀，这是可以上啊，兄弟，来来来来来，来呀、啊，上墙 A， 我那起飞那，
哎，还行啊，可以接受。现在有个问题，除不除日炎呢？你说？我是出日炎还是出冰拳？日炎被动改了吗？神话被动改了，出也行，其实也行。那就是一切，不是吗？你让我出纯虚区，那小炮不能出纯虚区，小炮出纯虚区这不脆吗？辣耳哪去了呢？辣耳刚才还在呢，不玩了，不玩也正常，也确实没法玩了。那拆吧，他人都没了，辣耳。拉尔不见了，这光辉什么意思呢？这是，哎，吃我一个肥皂。我曾经与韩服第一小炮也对线过，我跟你们说，对了好几把。学到点东西。干啥去？让我拿蓝呢？谢谢。你妈了个蛋的！你不给就不给，你给我点什么玩意儿了呢？有病是吧？干哈呢？这拉克斯！这拉克斯啊，平 A。平 A 杀拉克斯，平 A 哪去了？拉克斯意思抽一下，平 A 减肥皂 A 一下。哎呀，这怎么晕到我呢？ bug 了。蓝没了吧，活该啊。拿个红的，确实是 bug 了。艾克有这个 bug， 就是人没在中心，但是却能晕，你知道吗？ bug 了。你抽一下，起飞。撇肥皂。我这一看，这把可能得出点魔抗了。这波不要用爆破啊，再细节一点。
has been slain.先来个日炎，我还能出一件，我直接来个巨型九头蛇。有没有又加魔抗又加攻击力的装备？让我看看。死亡之舞，不行。收集者，就和那个英雄要买的东西一样。板甲，我英雄。还有板甲，影魔刀不加血量，必须得又加血量，又加攻击力，又加魔抗。这小炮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近身不甩盾呢？刚才打的跳弹近身不甩盾，什么意思？可能打那个跳弹的时候有智能的，可以智能。我来了，杀个轮子妈吧，好重。这轮子妈咋没推飞呢？抽一下，上墙，小炮来了，啊不对，波比来了。霍金，找人是很难的。有红没有？应该有吧，把红给我打了。气死我了！这波比，我先来个水银海。轮子妈去哪了？哎呦我轮子妈，找到轮子妈，哎，起飞，致命点呀！走位上墙，闪现减肥道，扣一下 W 接平呗，再 A 一下。哎呀漂亮的地沟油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n inhibitor. 还好我们残血有被动。可以给我加20多点魔抗，其实魔抗不是那么很高。先来个巨型九头蛇，这边就找着艾克了。好像基地爆炸了，拉尔挂机了。拆我的防御塔，小伙子。为什么要拆我的防御塔？挂机人不留局吗？留什么局？留局？留什么局？现在跟我说在这留局？留什么局？